哎呀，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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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里边请。小满哥，我哥跟白灵姐就要成亲了，咱们过去看看吧。我不想去，我想一个人待一会儿。哎呀，小满哥，咱们过去看看，也能沾沾喜气嘛。 天替我求求你了，你出去吧。老太爷，辛苦辛苦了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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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我在门口等你。二拜高堂。Thank you.
爷爷，你在干嘛呀？这些都是咱们唐家的家当，等日本鬼子走了以后，你想着把这个箱子从上边取下来，好好的保存，只能你一个人知道，千万不要告诉别人啊。你这什么时候啊？老爷，哎，少爷，快剪子，快剪一下！你是逃难还是相亲呢？啊，把他头弄成这样啊！快点，怎么了头？哎，别，我头型的，哎，戒指，哎，快剪完了呀！头弄乱了，你这，你别动头，走了，快走了，哎，快点啊！好，快点，马上！哎，等着我呀！前面走，大家快点，快走，大家快点，快走！哎，你们咋回来？你们怎么回来了？鬼子突袭了于田镇，本来想回来送信，可来不及了。哎，大家赶快走吧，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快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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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赶紧的，快！快走！快啊！
我们走散了，小满，我好害怕。别怕，咱们赶紧走。小满，那些鬼子都是畜生，他们不是人。别怕，有我在，咱们一定能够逃出去的。救了我们，我对不起你，我对不起你，我别老走，从这边赶紧走。哎，好的，走。是。走。真是作孽呀！白灵，快跑，冲出城去！爷爷走，爷爷，快快快，这儿走，哎哎哎！老爹，我们来了，我们来了，老爹，大师家，不知道天明他们怎么样了，我要回去把他接出来。小马，现在这么危险，你怎么回去啊？你别担心我，我会有办法的。那你一定要快去快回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一定会等你回来的。Thank you.
天齐呢？还有天成呢？刚才我还看见他了，他哪儿去了？啊，去去，我求求你，赶快把天成给我找回来！爷，先这样，快去快！我先带您逃出去，回头我再去找。不行不行，我求你，我把唐家大半的财产都分给你，好不好？爷，都什么时候了，还提家产？我求你了，你赶快把天成给我找回来！好好好好，我现在就去。您在这儿躲好了，千万别动啊！藏好了啊！一定把天成找回来啊！在哦，畜生！叔叔，为什么？在这儿呢，啊！爷爷，哎，我不想死，不死不死啊！我想回家。哎，咱回家，啊！爷爷带你回家，天成，天成，走，跟爷爷回家，走，跟爷爷回家，咱们就是死。也要死在家里，走，跟爷爷回家啊！好父母啊，跟爷爷回家，咱们就是死，要死在自己的家里。天成，跟爷爷回家。天成，爷爷回家吧，孩子。
城也没有了。爷爷别难过，唐家还有我呢。呸！你不是我唐家的人，你给我滚！爷爷，您说什么？你的亲爹是田树怀，田树怀才是你的亲爹，你给我滚！我不想见到你。爷爷。你骗我，我不信。为什么这样对待我唐家呀？我唐家完了，什么都没有了。好了，唐冠红，十余天这有名大病，我有良田晚晴，可是我现在有什么用啊？我没孙子了，我绝了后代了，我这些徒弟还有什么用啊？宋天宋啊，我愧对你们呐、啊！我去找你们，我去服侍你们！我唐冠红来了。哎，师兄，你想办法，爹！我想人办法呀！谁也没遇见过日本鬼子挡在家门口的事儿啊！不行，这不行，你想办法啊！那万一日本鬼子搜城的时候，咱们就全完了吗？前面有个日本兵，好像田小满呢。像田小满啊！这兵荒马乱的，我得跟你说实话，你是我儿子。哥，你这回你救救我跟爹吧，只要这回咱能活着出去，以后在前线你就是大少爷。我二少爷。
死你！可爱い娘だな。おいやろうぜおい。干什么？还没叫做。こっちは。你没事吧？我杀人了！我杀人了！小姐，走吧。你慢点，在这坐一下吧。来，你坐一下。你没事吧？你不是都已经走了吗？干嘛又回来？小姐，你听我说，我其实没走多远，就躲在几十里路外的江树村。前两天来了好多鬼子，我好不容易死里逃生跑了出来，就是为了来找你。哎，我想在鬼子赶到之前把你给带走，没想到
于田镇也被鬼子占领了。小姐，我的生死无关紧要，可是这白家的地契，我无论如何也要带回来交给你。我带走地契，是不想让唐冠红侵占白家的田地啊。我可从来没有想过要占为己有。你拿着。现在家破人亡的，还要这地契有什么用？小姐，你先拿着，鬼子早晚要走的，将来会用得上。还不知道我们能不能等到那一天。小姐，我知道你心里很难受，可这里不能久留，你跟我去投奔亲戚吧。我有个亲戚在湖南，鬼子一时半会儿还打不到那儿去，好吗？不行，我要在这等萧曼，他说过一定会回来找我的。連れてこい。あの者たちを連れてくるんだ。行け。しろ。行け。なんか。またするよ。行け。行け。なんか。我知道你是这里面最有钱的人，赶紧把钱拿出来，不然就杀了你。没钱？没有。不拿钱是吧？家里有三把枪，子弹只有一发，我们要你们轮流开枪，直到一个人被打死为止。你俩先来。行け！早くしろ！
你的。小石头，小月，哎，小月。やつを捕まえろ。来い。